他本是一个年轻有为的热血青年，却因一次见义勇为永远闭上了双眼。原来英雄并非天生勇敢，只是他唯独选择了善良。这位英雄的名字叫李正。就在前不久的一天凌晨，刚下完夜班的李正路过一个水闸时，发现了一辆宝马车突然失控，径直撞坏了护栏，掉入了水中。李正见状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跳到冰冷的湖水中开始救援。因为他有着良好的水性，所以很快将一人救援成功。然而车上还有4人被困，英雄李正并不准备停歇，他扭头再次跳入水中救援第2人。可由于他刚上完夜班，身体早已疲惫无比，刚跳入水中就体力不支了。此时他若往岸边游去，自己还有一线生机，可英雄却依然没有放弃救援他人。就这样，最后他因体力耗尽沉入了湖底。随后救援人员赶到后，宝马车内5名被困人员全部获救，而李正却永远地闭上了眼睛。本以为事后被救者会心存感激，可不料上岸后获救者其中1人却说：“我们又没让他救。”此言一出，瞬间引起了网友的愤怒。尽管之后面对媒体时否认了这句话，但在李正去世后的第2天，他们没有一人前去慰问英雄家属，反而是与此事无关的附近网友和邻居前往吊唁。他们纷纷为英雄献上鲜花告别，并且组织爱心人士捐款，为李正父亲的生活尽一点绵薄之力。直到事件发生的第3天，被救者才姗姗来迟，他们跪下给英雄致谢，但英雄的父亲却并不是很能接受，只是让他们跪拜完就走了，因为他们留着这里会给家属带来更多的痛苦。不仅如此，据说几人是因为酒驾才导致的车子失控，目前驾驶员已经因为涉嫌酒驾被拘留了。面对这些知法犯法的人，网友们都为李正的牺牲感觉很不值得，但又不得不接受这个事实。据当地居民介绍，李正是家里的独生子，从小就跟奶奶和父亲相依为命，父亲辛苦打工将他抚养长大，甚至20年还和父亲有过救人的经历。如今父亲悲痛欲绝住进了医院，80岁高龄的奶奶还不知道孙子的情况。谁能想到这样善良淳朴的一家会经历如此悲痛？就因为酒驾人员的知法犯法，导致了一名如花似锦的小伙子英年早逝。他本可以自私的袖手旁观，可他却真正诠释了什么叫见义勇为。最后很多人感慨道：“李正啊，下辈子别做英雄了，做父亲的好孩子吧。”为什么说在地铁里刷短视频时手机声音千万不要开得太大？因为你很有可能刷到一条会让你颜面尽失的视频。就比如眼前这个小伙刷到一条视频令他尴尬无比。今年多大了？刚满18岁。谈过男朋友没有啊？没有呀，因为我刚满18岁。那低于18的男孩子可以追你吗？不行了，因为他没有满到18岁。好家伙，这夹子音一出，我鸡皮疙瘩都掉了一地。随后好奇的网友发出灵魂拷问：这到底是嘴上在说话，还是屁股在发音？更有网友表示：我真的好想让你停留在18岁。不仅如此，由于他的夹子音过于魔性，还引起了各大网友的整活模仿。有二胡版刚满18岁，今年多大了？谈过男朋友没有？还有猫咪版刚满18岁，今年多大了？刚满18岁。谈过男朋友没有？没有，因为我刚满18岁。更炸裂的是，还有网友亲自上手模仿。今年多大了？刚满18岁。谈过男朋友没有？没有，因为我才刚满18岁，刚刚已经说了。好家伙，咱就说让你模仿没让你超越啊！但这还没完，都听过夹子音，但你听过镊子音吗？两次好想唱情歌，看最美丽的烟火。两次和你唱情歌，看最美丽的烟火。陪我唱情歌，看最美的烟火。然而满级夹子的整活却从未停止，比如下面这位壮汉一开口，我小脑都要萎缩了。我现在好多了，哥哥可以来看我了，只是有个情况。谢谢哥哥，晚安，爱你哦。眼前这位小姐姐只是在外国随意吐槽了一句，结果竟然当场遭到外国人反驳。好的，这个不帅，不帅。没有，你不知道吗？这是美国，你才是老外。还有，我妈妈说我很帅。好家伙，怕是小哥哥终于逮到机会，说你才是老外。果然全世界都能听懂中国话，甚至还有外国小学生展开中文对抗赛。你妈妈闭嘴！你家有7口人，我家有4口人。你爸爸喜欢吃什么？我爸爸喜欢吃米饭。好家伙，只能说这波文化输出中国人赢麻了，甚至就连恐龙扛狼都火到国外了。我们可以
还有山西的风也硬是吹到了英国。一方吹着一方人，因我怕说给你我这人去前方成功，一都不出二的黄英国人我早是人饭，培根三位荷包蛋。嚯！更离谱的是，他们还学会了我们的国粹。我好像出国了，但又没完全出。你看这卢浮宫，真浪漫的法国，这修的跟海洋六厂似的，这还有山蹦子。我现在在巴黎，这是歌剧院，这是老佛爷，然后这是一家很高级的香水店，听一下背景音乐。外国老哥吐槽朋友学会了新游戏不教他。果然谁都逃不过中国广场舞的魔力。当音乐响起时，瞬间变成中国人的主场。但要说最绝的，还得是英国酒吧的蹦迪背景音乐。谁能想到，妈妈好不容易做好的美食，却被他人当成了粪土。起因是一小哥的妈妈炸了很多花生米，便让小哥拿去学校给同学分享，可不料却遭到了同学们的嫌弃。小哥最后只好眼含泪花的自己吃完了。看到这一幕，评论区网友瞬间有感而发：妈妈，你给我带的草莓，室友们都没人吃，只有我晚上偷偷的吃。我妈妈亲手腌的萝卜干，给我留着当小菜吃，可我舍友他们都嫌弃，说很脏。他们说我用密码箱拿回来的很脏。然而正当网友因好意被拒绝而独自伤感时，可不料一部分饕餮网友却悄然而生，因为在他们眼里这不是粪土，而是朝廷下发的赈灾之粮。有小哥妈妈给寄了家乡的特产菠萝，本以为特产会被室友们嫌弃，却不料室友一招倒挂咬钩抢尽先机，打了他一个措手不及。随后其余室友一拥而上，看着自己心爱的菠萝被消灭殆尽，上一秒还暗自悲伤的小哥这下是真的悲伤了。好家伙，他们不是嫌弃你，而是嫌弃你带的太少了。更有小姐姐带了妈妈亲手种的小番茄，还摆拍起来，扬言室友们都不爱吃。可下一秒饕餮室友忍不了了，嚯！好家伙，饕餮室友拒绝了你的摆拍，并抢走了你的食物。就这么说吧，你在桌子上放1万块钱，他们分文不取，但你要放一袋零食，你上个厕所功夫，他们就能给你炫完。更离谱的是，有小哥感冒了，正在喝中药，饕餮室友闻着味就窜了过来。小哥表示我这可是中药啊，室友则说闭嘴吧，我喝完自有定夺。咱就说室友们主打的就是很有分寸呀，给他就吃，不给他就抢。看到这，网友们也分享起饕餮室友的日常，买的小钢筋磨牙棒，老子一上午吃半根，学校那群巨齿鲨一上午吃了3盒。室友天天吃抗抑郁药物，问了他一句我吃会不会死啊？他说你吃1/3应该没事。我说给我掰点吧。更离谱的是这个，室友海鲜过敏，我拿的大虾，结果室友就着过敏要吃大虾。到看见于文亮在直播间让粉丝疯狂打赏时，我才明白，原来于文亮的普通人设早已落幕。前不久，于文亮靠着励志、阳光向上和平凡的标签爆火出圈，连续上了1周的热榜，更是引来了无数的网友模仿所谓的于文亮精神。可随着粉丝量的不断增加，网友也开始质疑他是否会去直播带货。而于文亮为了稳住自己人设，在主页上这样写道：他说如果有一天爸爸妈妈顶不住了，自己才会走这条路。看着于文亮真挚的言辞，网友们瞬间被感动了，纷纷夸赞他的真实。可没想到，当他粉丝超过300万时，感到时机成熟的他立刻把简介给改了，随即就开始直播，让网友给他刷礼物。可以说满眼都是对酷里男的渴望，甚至他还在直播中这样表示：不一样，我来直播就来圈子，这么真实啊？对啊，我就跟他们说，我就说我是来圈名。可是你把我的心里话都说出来，这样得装一装吗？把我的心里话都说出来，得装一装吗？那就一块圈吧，兄弟。可以圈着我吗？
看到这里，无数网友对自己曾经致敬于文亮的行为感到可笑，更有不少人觉得他火得莫名其妙。只能说玩互联网赚钱无可厚非，大家也可以理解，毕竟谁都想要更好的生活。但他打着普通人平凡的人设来玩弄网友的信任，在得到无数普通人精神上的支持和致敬时，他反手就开始搞直播，还公开承认圈钱。只能说这人设崩塌的如此之快，让粉丝感到心寒。反观一直鼓励我们勇敢的奥利给大叔，虽然早已是1000万粉丝，可现在他还是家徒4壁。他叫黄春生，是唯一虎扑几万人打出满分，孙八都不黑的男人。他证明了直播的尽头不是带货，在他发布的上千条作品里，没有一条广告和带货，有的只是标志性的笑容和积极向上的语录。面对上门想要签约的公司，他都是毫不留情地赶出去。当他得知父亲住院需要天价治疗费时，他才颤颤巍巍地打开了打赏，看着手机上满屏都是礼物，怪哥跪在地上不停地给网友道歉。事后更是发文说，我用大家的钱给我父亲治病，就不能再用大家的钱发财了。不得不说，或许这个世界上真的很难再找到第二个怪哥了。虽然很多人说他傻或者嘲讽怪哥的行为，可他却只用了一句话回复：闲话终日有，不听自然。这一刻，他不叫冬泳怪哥，也不是网络小丑，而是积极向上的黄春生。谁能想到河南的8A级景区居然是胖东来超市？前不久，胖东来在许昌开启了年后的首个营业日，没想到开业第一天客流量就高达80万人。不仅黄金柜台内的商品被顾客抢购一空，甚至连董事长都亲自前来维持秩序，那现场简直堪比过年时的春运。更离谱的是，有网友调侃说，胖东来的员工梳妆打扮半小时，路上坐公交半小时，来到柜台半个小时，最后半小时直接卖完下班。好家伙，不得不说，在胖东来上班比事业编还舒服呀。当然，胖东来的爆火也绝不是偶然，因为在这里买到假货的几率比中彩票还低，并且真正做到了全心全意为顾客服务。就比如买个海鲜，他会把水给你控得一滴不剩，让你根本不需担心水多了会压秤。甚至胖东来秉承着不降顾客1分钱的原则，还把超市里所有的秤全部归零调整，秤上全部显示的是负0.006千克，因为0.006千克刚好是购物袋的重量，这点估计全国的商场没几个能做到。然而更让人惊讶的是，胖东来自98年起就设立了不满意就退货的服务，无论你买的是衣服还是水果蔬菜，即便商品不是质量的问题，只要是顾客不喜欢就能够全额退款，甚至顾客只需打个电话，工作人员就会上门取回商品。不得不说，胖东来真的做到了诚信经营，并且服务水平远超国内其他的各大商超。然而如今胖东来的成功不得不归功于一个人，他就是董事长于东来。当看完于东来的故事后，你就明白胖东来为何会爆火出圈了。故事还要从1996年的那个冬天说起，彼时的中美关系陷入危机，美军公然把航母开进台湾海峡的行为引起了全国人民的气愤和不满。而当时河南小伙于东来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当即决定与哥哥于东明一起赶到北京捐款。在东拼西凑了2万块钱后，他们风尘仆仆地来到了北京。然而兄弟俩在北京兜兜转转找了一圈，也没发现可以捐款的地方。可一心为国防做奉献的兄弟俩却不想这样打道回府，于是又来到了中央电视台门口求助。果然皇天不负有心人，他们碰巧联系到了中国航天基金会的负责人，就这样兄弟俩高高兴兴地把钱捐了出去。尽管2万块对国防建设只不过是杯水车薪，然而当时2万块对老百姓而言真的不是一笔小数目，因此央视记者对这2个农民模样的年轻人感到十分钦佩，后来还专门给他们拍摄了纪录片。原来于东来早年间做过白冰棍，摆摊卖过花生米，甚至还有一次因倒卖香烟被指控非法倒卖被关进了拘留所。可经历了这些挫折的于东来不仅没有退缩，反而越战越勇。直到1995年，经历过低估的于东来找到哥哥借了1万块钱，还联合4个下岗职工凑了6万块，他们开启了一家名为望月楼胖子店的小杂货铺。虽然店铺只有小小的40平米，但于东来却依旧苦心经营，秉承着顾客就是上帝的信念，在那个年代做得风风火火。然而天不遂人愿，在1998年发展愈发壮大的胖东来却遭到一次毁灭性的打击。由于店里几个女员工遭到了小混混的骚扰，于东来为员工挺身而出，惹怒了小混混。某天夜里，几名小混混一把火点燃了店铺，致使8名员工当场遇难，店铺内价值100万的商品也被付之一炬。于东来也因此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之中。然而在他人生中最困难的时刻，许昌市的老百姓，曾经在他店里买东西的顾客纷纷给他鼓励和安慰，有人偷偷给他寄钱，还有人写信鼓励他不要灰心，甚至还有一家3口不远万里骑着3轮来看望他。就这样，于东来再次重拾了信心，他终于决定再次站起来。也正因为许昌老百姓的善意，让他坚定了新的信念，那就是开一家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的店铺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胖东来逐渐起死回生，重新开业，并且顾客比之前还要多，超市规模也逐渐扩大，从开始的20几人直接增加到了500多人。而作为老板的于东来居然可以记住其中300多人的姓名。他为了回馈社会，主动给国家纳税，优先给下岗职工安排工作，还积极参与抗震救灾的捐款。03年的非典他捐款800万，08年汶川地震他不但又捐款800万，更是带领100多名员工赶赴灾区，
救出了16人，疏散5000多人。20年武汉疫情爆发，他又捐出了5000多万。在疫情期间，有人发国难财，把白菜卖到60块，口罩也一再涨价。可胖东来不但口罩免费，白菜更是以成本价销售。疫情期间更是为外卖小哥提供免费餐饮，不限量管够管饱。当别的超市还在为停车费收钱时，胖东来已经做到了免费的自动车棚，甚至还有免费的公用电话。对待员工更是温馨至极，不仅将80%利润全部分给员工，还每年强制员工休息20天，更是将员工婚丧嫁娶所需的物品都安排得明明白白。试问这样的良心企业谁能不爱？也正是这样达则兼济天下的大格局，让胖东来的名号在全国都是响当当的存在。然而当有人问于东来为什么不把胖东来开到全国时，于东来却表示他不是想做企业，而是想做一个榜样。或许这就是属于民族企业的大义吧。胖东来的中国式服务真的温暖了整个全国，能让老百姓如此惦记的超市仅此一家了吧。老百姓对你们是很感激不尽，你不要走啊，你不要走啊。记住一句话：一代版本一代神，代代都有云南人。前有怒江精神小伙带领云南霸占榜首之位，现在有恐龙扛狼带领云南无可匹敌。咱就说云南每个赛季都这么强，官方能不能削弱一下呀？而更让其他选手感到无力的，还是云南那雄厚的阵容实力。甩头界有扛音响的云南第一甩头哥。还有云南新晋说唱女神鲍老师。买爆了，这个香蕉、芒果、枣子、橙子、椰子、橘子、糯米糍、八黄花、麻花，一会儿扣满腿碗头，麻辣腿的片花椒面，麻辣辣椒面花椒面，豆腐、豆干、木鱼豆腐、豆芽、西红柿、金针干呀 ，peace and love。看完网友表示，终于明白云南为啥简称为巅了，年年巅峰赛必出新英雄啊！而面对云南的强势阵容，贵州赛区也是毫不示弱，当场拍出了上赛季的贵州 MVP 红色风暴。英雄可以受委屈，但是你不能踩我的切尔西。还有贵州科比上演大灌篮。一步一拳，功夫意念要專心。靠找取中線，標準熟記放不跟。歌唱界的歌神曹万江。你要結婚了，新郎不是我，在這無人的角落，我偷偷眼淚抹。甚至連貴州名曲都被放出來助陣。宇宙和廣西相比，那我還是感覺我們貴州牛皮。只能說貴州能湊齊你們幾個也是真不容易。那麼問題來了，你覺得雲貴兩地哪個陣容更強呢？萬萬沒想到，原來比考公競爭更激烈的居然是富婆的評論區。眼前這位富婆姐姐只是分享了幾張生活照，結果竟然引得無數直男來向姐姐表達愛意。只因直男們發現姐姐不僅長得年輕漂亮，甚至連她所住的小區都高達3萬多一平。眼見富婆姐姐如此低調奢華有內涵，評論區的靦腆大男孩也是徹底解放了天性。遠看林志玲，近看關之琳，再一看，哦，原來是我的 darling。美籍華人見多了，但華籍美人還是頭一次見。我去迪士尼轉了一圈，沒想到我的公主卻逃到了西安。我不懂什麼是3萬5一平的曲江公館，但你是我見過最漂亮的西安女孩。嚯！不僅如此，富婆姐姐的氣質也是無人能及，甚至人家隨手拿的一個包包都高達14萬元。此時有網友看着自己僅剩的500元錢陷入了沉思。好家伙，咱就說怪不得評論區直男一直在硬撩。我搜的是月餅，怎麼出來嫦娥呀？妹妹今年也上大一嗎？姐姐，我一個月生活費1500，我把1314都給你，剩下的180是我的身高，6塊是腹肌。好家伙，到底誰說直男不會哄人的？評論區硬是沒看到一句重複的話。可這還沒完，隨後直男們又盯上了另一位富婆美美姐。起初美美姐只是在社交平台發一下自拍，但一直都是無人關注不溫不火的。可直到有一天，
小姐姐拍视频时不小心露出了自己的车标，这下是彻底激发了直男们的花式彩虹屁，一看就是父母的车，因为15、16岁的年纪不可能有车。我以为是手模，镜头翻转的那一刻，没想到是维密超模。我不懂也不知道双2车标是什么车，但你是我见过最美的女孩。果然是10年自拍无人问，一路车标天下知。咱就说有心者不用教，你们红起18岁的小姐姐是真有一套。更离谱的是，当网友们还在观望时，有的小哥已经开始寻找目标了。找对象呗？对呀、你想找个单位？有复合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公司稍微有点钱的呢。没有，我上别人地方，我就是找对象的啊。你没有钱吗？不是你钱我有钱无价呀。不太方便呗。不是我不太方便，你什么意思呢？那你啥意思呢？但要说最绝的一定是下面这个小哥，这学以致用的操作把阿姨都给整懵了。小伙儿，夏季房租该缴了啊，8000块钱啊。阿姨，我不想努力了，太累了，我这城市的压力。你说啥呢呀？你妈呀！不是，这也太突然了，我心里一点没有准备的。不能笑我吧？不能。